篱笆山兮气盖世。臭宝今天的寄养又不一样，是一个大罗汉松，搞得这个很什么，但是已经嘎了，那也得打开啊。其实这位花友养的这个盆景啊已经嘎了，救不了了，基本上就是救不活了，已经嘎了。打开给你们讲讲吧。哎呀，其实我们寄养的那个客服啊，包括花友们啊，他都不知道一些事，就是好多的花呢就已经没希望了，就尽量的不要往这寄了。不是说老花一不给你救，老花也想给你救，也想好好的把花救活。我觉得任何一个生命它都是值得被尊重的。因为植物呢它是一个感情的寄托，像是罗汉松啊，但是这个罗汉松还像嫁接的呀，感觉已经嘎了呀。花友怎么给你救啊，救不活了已经。我话说你给他看看这个为什么嘎。好吧，我看看为什么嘎。首先呢我看了一下哈，它这个根系啊没长出来，好像是貌似找得到一点点原因了，就是换完土之后它根本就没有适应，就没有浮盆，就是那个佩服的服嘛，衣服的服，没有浮盆，它没有适应这个花盆里面的环境。还有一个呢，我怀疑这位花友应该是用了肥料，就是一直跟花友们说一个什么事呢，就是根系它没有生长或者是没有长满的时候呢，尽量的减少或者是停止施肥，你用了肥料它也不吸收。你就像那个孩子一样是吧，它刚生下来你都知道六个月之前是不能吃一些什么什么东西的，六个月之后缓慢的加一些辅食。植物也一个道理啊，植物的一个月相当于人的一天嘛，也就是说你一般种下去呢起码要一个星期以上再进行说是考虑是不是肥，要看植物的一个整体长势。这就是怀疑这位花友施肥很像啊，因为叶子都各方面体现了。有话说老怀疑你不帮他救一救吗，已经是嘎了，已经是嘎了，除非说是有奇迹，你种下去吗？奇迹发生了啊，枯木逢春了，这个也会有这种情况哈、啊，但是呢，不太现实。我抛开树皮看一下，已经树皮已经干枯了。我给你们抛大一点，你们能看到伤口，看看都已经干枯了，树皮都已经干了。那里不明显的话，我再给你从这里抛开看，你就明白了。毕竟我心里面还是有一点小难受的，十年了应该差不多，手这么大，比这个小太多了哈。买罗汉松往那个福建那边找，看漳州的，15年的133，买一个。由于老花一呢不卖罗汉松啊，只能从网上淘了一个，然后呢给大家讲讲罗汉松的一个到手具体的一个怎么养护，避免死亡。然后那个网上买的那个说是15年的苗，能用这么小的箱子装吗？很多话问我这是几年苗，其实你一定要了解啊，论年卖的这个都不现实，你自己想想15年能长这么一点点吗？对不对？不太现实，你上5年就已经很厉害了，懂这个事就行了。所以花友们尽量的也不要论年份的去买，哇这个好漂亮啊。有的花友到这时候肯定说了，花友你给我推荐链接我也要买，没有链接，自己淘。因为老花友做这么多年嘛，一直啊就是坚持就是品质啊方方面面，所以说很少去给别人去推荐，因为咱也说不好人家到底怎么样，所以说只能保证的就是自己好就 OK 了。这个呢还是带造型的，这个造型蛮不错的吧，15年花了100多块钱，我能接受。这个呢这个种好以后呢就给这位花友发过去了啊，去讲一讲。首先到手之后啊不要去脱土换盆，就找一个差不多大小的花盆给它换上。它的根系一般都是这种满满正正的，看到没，都是需要换盆的。你看盆景有很多的玩法，一个玩法是什么呢，就是把这个土呢哎弄掉，修一修根，然后重新做一做造型
啊，每年保持这么大小去修剪。还有一种呢，就老花衣这种了，就是给它换个大一号的盆，先让它长长满了以后再固定住再说，上面都要修剪的。盆景这个每年都需要人为的去打理一下才可以的，所以说你一定要get这个点。那这个呢，我们就先换盆了。这个东西很不错啊，如果说花友说没有怎么办？可以用纱窗，你也可以这样笨办法，直接用个这种花盆。你看我教给大家，很简单。那、就这样呗，就是第一是防止土漏下去，第二呢还能透水下去。你像老花衣这边呢就没有说是吃于土这了那了的，老花衣的通用配方组一样能把它养得很好很壮实。那老花衣呢还是用老花衣的土。有的花友会说，老花衣你净扯，你这个土能养盆景？你可以试试嘛，花友，对吧？试试你什么都明白了。这个土除了这个松软固定性，对于养盆景的花友来说可能固定性稍微差了那么一丢丢，但是其他的毛病你挑不出来。你像这种很健康的罗汉松，到手之后是可以用肥料的，底肥很关键。那我就用的是通用的缓释肥，这个我就加上一些。好，这个打底就做个差不多了。接下来的是这个表面的土和腐叶还有草呢，简单的处理一下。因为它的这些个盐分啊，全部都是被吸毛细作用吸到这个上面来，所以说上面这些土啊可以去掉一部分。我就没有拿工具了，直接上手了。如果说花友们先埋汰的话，你就可以用工具啊，我觉得手来得更快更灵活。这个下面的这个根系啊，稍微抠一抠，稍微给它打散一下，别给它破坏，尽量不要破坏根系。好了，接下来咱们入土为安，找一个面比较好看的面，这个面你看的好看吗？是不是挺好看的？那就这样子咯，接下来就加土。埋的时候呢尽量的不要埋得太深，好吧，花友一定要盖着这个点啊，找点这个铺面的石头给它铺上面会更好看。有的话说，老花你不把原来的土去掉吗？这个没必要的，因为它这个根系已经全部长到它原有的土之外了，它很容易跟咱这个土结合的，所以说就没必要了啊。你要盖着这个点，浇水的时候呢还是要从这个里面去浇，这个土要前期要给它浇透，好吧，一定要给足光照，一定要给足光照，没有光照的话你就别养这玩意儿了。我估计我借给你你也够呛能养活。我弄完了以后我再给你叨叨下边的事哈。很多的话说，老黄你这个土那么松啊，一浇水全部冲走了。其实呢这种东西啊都要去用办法解决一下，我用东西来给它铺个面不就 OK 了吗？给它压住不就好了吗？对吧？如果说你用纯的颗粒土去种呢，时间长了肯定会营养不良，所以说呢咱们可以种盆景嘛，好多人他都知道铺面这个存在，不知道花友你也可以去学模仿模仿，找到自己最适合的。那你这样给它铺上那个红色的火山岩多好看，而且这个火山岩在干的时候啊，你能明显的看出来它颜色不一样，也可以帮助到大家。那这个呢就是浇一遍透水之后啊，日常的时候就要给足光照，正常养护，明白了吗，臭宝？这个土呢是不会缺过分的营养的，我们也往底下加了缓释肥。一直玩盆景的可能就看不起玩园艺的，就是玩这种鲜花的，其实每个人呢都很傲娇，但是你要知道换汤不换药，你可以试一试，对不对？试一试你什么就明白了。你看好看吧，老刘，好看吗？好看是吧。接下来浇水啊，这边水是要浇的，要浇得透透的。你像咱们种花的时候呢最怕的就是烂根，怕得一些病菌，提前用一些杀菌药在水里，对吧？再用的小黄二号，担心不浮盆，这个根系长得慢，那就可以用一些生根液。咱们呢就可以往水里面加一丢丢的生根液，用到的是会玩的生根液。那这样子就可以浇水了，搅拌均匀之后浇水。哎呀，你看你这样再浇水的时候，它就不会冲的土哪哪都是了，对吧？那你别暴力的去冲它就没事，慢慢的来还是没问题的。光照光照一定要给足。要不然我养到明年春天的花儿们也看看，来一个系统的，还是现在给它寄回去，天也冷了，我怕路上冻伤了。花儿们说吧，花儿们你在评论区里面说是给它寄回去还是看我养一段时间，养到明年春天你们自己说了算，好吧。如果说评论区里面说寄回去的比较多，我就给它寄回去，如果说评论区里面说这种让我养一段时间学一学春天的修剪的话呢，我就明年春天我修剪完以后我再给它寄回去。其实养盆景就是这么简单，就关键是光照，好吧，还有第二年的一个修剪造型。你觉得是寄回去还是养一段时间？寄。你觉得寄回去？
那看花友们吧，这个要修剪的，还要做一下造型和修剪的。好了，花友们说了算吧，给大家总结一下要点。回来以后没有必要过分的去把土刨得多干净，如果说用泥土的话也可以，但是一定光照必须得好，没有光照是不行的，明白了吗？盆土一定要摆持一个排水透气，一定要有营养在里面，没有营养它是长不了的。你像这种树都好几年了，它需要的营养也相当多的，盆子本身就小，它又没有什么营养，它肯定就时间长了也容易干，也做一些提前的预防，光照光照光照，干了就浇水，不干不浇。好了，我就摆到一边，你们说了算了。那有的话说，老王你在大棚里边肯定能养好，其实在家里面也一样，你就光照最好的地方给它，尽量温暖一点的地方，没有光照尽量的别玩了。觉得不错记得点个关注，想起想看什么花啊什么的，你也可以在视频上留言。想寄养的臭宝呢，联系后台，寄养是免费的哈，养死了不赔，快递费自己出。我是老花一，养花最专一，爱你么么哒，记得点关注啊。嗨，嘿嘿嘿嘿。